我们就要介绍的这个是后箱下层的一个大冰箱，这么大，就可以看到它的一个空间大到一个不行，1罐、2罐、3罐、4可以摆到3层到2层，容量相当的大。这是它的配件包、说明书、电源，这隔音垫用来垫高的。它安装非常的简单，就是你只要把你的后箱下层整理干净，然后走线，这边都是它的散热孔，这里，让它有办法做一个散热。用了那个散热垫之后，这个地方它就会有空气，可以帮助它做一个散热，还是蛮平整的，因为它只是那个软垫多一点点而已。通电之后它显示25，它就自动帮忙开机了，可以按设定温度，最高负22度，气应该都被我这样吹散。那我们现在拿这个冰水啊，我们把它冰到明天早上，晚上11点，电量目前是96%，92，没有很耗电，结冰了。